中国谚语也所谓富人居富地，富地富人居。所以风水从哪来的？风水从一个人心地善恶变现出来的。善行人住在这个地方，这样风水不好，慢慢就变好了，境随心转。这个地方风水不好，有福的人居在这里，今天变好了。风水挺好，没有福的人居在这里，造业的人啊，几年风水变坏了。境随心转，不要去找人看风水，花那个钱很冤枉。纵然是最好的风水，你保不住，你的心不善保不住，风水会变坏。所以你要想住好风水，你就做好人，你就存好心啊！我们提倡四好，存好心，说好话，行好事，做好人，你住的那个地方一定是风水宝地啊！存心不善，言语刻薄，行为不正，纵然是风水宝地，你到那里去两三年就变坏了。什么是有福的人？孝养父母是有福的人，奉事师长是有福的人。跟着老祖宗教诲学习的人是有福的人，跟释迦牟尼佛学的人是有福的人。